国立空中大学广播教学节目。政治学。教学设计及媒体委员杨自强老师。主讲彭怀恩老师，欢迎收听。各位同学大家好，政治学这门课程呢、将由36讲的进度来播放。我们是采取学生和老师对谈的方式进行，依课本的章节次序，但内容并不完全按照课本来宣读，而是希望以深入浅出的方式让同学来认识政治的世界。下面我们将进行第一讲，政治与政治学。先是谈到政治是什么，政治的定义。我们将先请同学发问，再由老师回答。在现场我们很高兴由东吴大学政治研究所的曾美慧同学和我一起来进行讨论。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谈论的是政治学。那我第一个问题，我想请问老师说，其实我们常常看到别人在谈论政治，也在批评政府，或者说我们现在很多都在电视上每天看到什么 call-in 节目啦，然后大谈政治，那似乎每个人都很了解政治，也都可以讨论政治。不过我们从另外角度来说，政治学它好像一个非常非常复杂的学问，大到像我们国际上发生的这些事情啊，战争，小到我们平常在开黎明大会这样，都包括在政治学的范围。所以我第一个想要问老师的问题，究竟政治是什么，是不是我们一般人都可以了解的？的确，一般人不太会为太空科学啦、生物科学啦、化学啦、电脑科技方面的问题轻率一下评论，却会批评总统的所作所为，或者是对政府的内阁阁员的表现呢，大加评论。这是因为啊，政治是我们日常生活的一部分，人是政治的动物。当年亚里士多德在讨论政治学的时候就提到人是政治动物，那时候的政治的概念其实就是城邦的事物，也是所有成人特别是男性公民啊都要直接参与。所以呢，我们可以说是人活在这个群体中，关于团体与个人之间就存在着各种的权利义务关系，命令与服从的关系，这些的关系事实上都会影响到我们每一个人的生活啦、成长啦、学习啦、就业啦、退休啦，甚至死亡。所以呢，这些错综复杂的关系啊都是归属于政治的范围，所以啊人们也会喜欢谈论政治。但是要这个清楚的界定政治却不是很容易的事情，因为在不同的历史、不同的社会、不同的文化背景之下，其实政治常有不同的意义。像我们中国古代孔子就有提到，政者正也，直率以正，孰不正。那这个那时候政治就富有非常道德性的色彩，大家也熟悉的像孙中山先生所讲的，政治是众人之事。不过在政治学的学者的观点中间呢，政治的定义啊其实有四大类型。第一，政治是权力的形成与分享。第二，政治是为社会从事价值的权威性分配。第三，政治是冲突的管理。第四，政治是公共事务的决定。那有关于政治学的发展啊，因为这个是涉及到我们下一讲要讨论的范围了，那所以呢，我们在这里只是简单做一个总结啊，就是说我们今天呢，第一讲我们所谈的重点就是政治的定义啊，政治的定义，政治的这个四种定义呢，当然如果能够掌握住的话，那政治。我相信每一个人现在已经可以说是完成了政治学的入门的功夫了。我们今天时间到了，所以呢，我们下一次再见。
以上广播教学节目《政治学》是由国立空中大学教学媒体处录制，谢谢收听。